再来看空瑞风台变强做强度风台，顶一届的3度2风台哦，高雄有2500丛的路树倒去，嘛去讲到真侪台车。高雄市政府昨着派真侪人去固定这个树啊，嘛提醒民众停车得爱特别注意，针对工地佮大楼嘛呼吁讲爱做好防灾的准备。顶一个风台早来强风大树直接风吹倒，佮跌伫车顶。另外一摆停伫街骹人行道的奥多摆嘛，互吹倒路树砍掉。顶一届风台高雄市全市32万丛的路树，有2500件路树倒去通报，嘛互市府工务局提醒民众，风台来的时阵唔通甲车停伫路树骹，也是伫附近。公务局已加强防台准备作业，并提醒民众，台风会伴随强风和大量降雨，为避免路树折枝断落损坏车辆，建议民众不要将车辆停放于路树下或附近。改停放空旷处。市府29号开始，就积极防台动员人力防护行道树嘛检修路顶，而且准备救灾机构来提名，发现树倒会赶紧来排除。虽嘛有人烦恼高架桥停车的数量无济，规方的后方嘛可能有树倒，将来当伫停车的时阵尽量来观察。很多地方，如果你没有停出来的话，地势太低，车子又会有损毁。然后一出来，又要考虑到这个大树哈。冬天不是都开放停红线吗？对啊，就停，我会建议停就是高处啦。那个大门刚进去那边也是种了2排树啊，那边也是蛮危险的。那操场通常操场都很空旷啊，那学校地势也比较高。市府嘛针对工地大楼巡查，提醒因爱注意吊车围篱应隔风雨，大楼就是爱注意广告的看板，还有篷布甲冷气机。这个风台高雄平地4天累积雨量预估有250毫米，山区有到450毫米。除了提供民众沙包，嘛要甲25个志洪使用排空。记者王刘婷丹、偏空报道。